恁婆媳乃是代死之囚，我要跨出房门一步。哦，婆婆，儿媳，婆婆，婆婆不要难过，待你那儿子得胜回来，定让这罪子父亲请罪。儿媳，此言差矣。那诸葛丞相数十年用兵谨慎，我儿实难敌他三分二分，即便是侥幸得胜回军，也难免挨印之下受之那马尊。守着愿望，请英雄壮志。